接下来进入到两队的第三局对战，请两队揭晓出战队员。你们谁啊？深深。啊！金哥，单臂举重一下。我们要以小博大，以弱胜强。暂停在这里吧，我觉得。不可能赢的。你这会牌啊，你们。不要浪费这个力气了。奥林匹克精神，你就突破自我，迎难而上，你就得。大号，这个肯定的，我给你安排了。合适吧？真的，大号。正常。完了，你别是个大的呀。就他了，就他，你选他了。还有没有出来？你警犬啊，你是？完了。正常。正常。大号。你选的那个，这不是我选的。人世间的喜怒尽不相同，有这必要吗？我们虽然想以小博大，人小牌大。请准备，三、二、一，加油！请前友谊第一，知道吗？握个手。彻底疯了，没有手了，你上去，上去，上背，上不去，我抓他一个大拇指我都抓不住。哦，深深没有力量，不用这么大力吧，对我。别听他的这些话，他在骗你，他在骗你，他根本就不疼。贝大师，你太坏了！再过来，过来，过来这边！哎，欺负人了！真能演，真能演！抱他，抱他！躺倒，躺倒！哎呀，姐，等等！忘了他刚才一手五十公斤的时候了吗？算了算了。哎，后面，后面，后面！哎，后面，后面！等一下，小心，小心！对，这是优势，这是优势！站起来！好滑，起！你不要过来！先站起来。深深骑他上去，上去。来了。哎呦，很好哎，往上冲了，他很厉害，小巧玲珑啊，会窜。气势很强，深深的倔强。他不行了，他体能。不能他歇，不能给缓缓劲儿。哇！啊！可以，终身很顽强，快回来，再次，快回来，快回来，快回来，没事，很努力了，已经，很努力了，终身很顽强。刚才单手五十公斤又出现了，把你拎起来了。哎呦，我都不好意思，很努力了，真的。我尽力了，真的啊，我都有点心疼了。